咦，你这有俩兜了，一兜穷二斗富，你有可大富大贵了！真的吗，爷爷？大富大贵了！长大后，这什么方法？不要赶紧滚蛋！哼，我有2个斗，以后比你有钱。我们不合适，还是分手吧。哼，我有2个斗，有他后悔的时候。你好，我来办贷款。请问你有什么资产？啊，我有2个斗。干啥呢？哎，你没事拿个放大镜干嘛？哦，我怕你们突然想看我2个斗的指纹看不见。你也是2个斗？他们根本就不懂咱们。是啊，但是咱们不能歧视他们。他们没有2个斗，已经很难了。来，我用2个斗的手给你削个苹果。削，手没事吧？斗没了，现在是一斗穷。